山景配上一支支色彩鲜艳的水果冰棒，很难想象在台东鹿野高台山区竟隐藏年营收破千万的冰棒工厂。像我手上这支水果冰棒，在这五人的生产线，一天就能生产3到4千支。新鲜百香果原汁倒入搅拌器跟糖水均匀混合，冰沙状的原料装进模型，插入冰棒棍，靠-26度冷却液急速冷冻15分钟。如果它是15度，我们糖大概会抓在17度，口感会大概抓在16度的甜度。糖度比例都要斤斤计较，年过半百的林明煌做的是塑胶产业，华歌尔、艾迪达都找他，身价上亿元，却被台东水果深深吸引，让他一脚跨入餐饮业，让这里的工作机会可以增加一些，跟水果不要被丢弃。做对我来讲算是容易，但是最后做完之后要出去卖，才是最大的困难跟挑战。水果、糖和水简单的三种原料，让冰棒年卖上百万支，甚至欧美、日韩旅客慕名而来。但成功的背后压力可不小。大概在第二年的时候就想要把它结束掉了，就是太困难了。因为任何一个机器的故障，等一个师傅下来修至少5天。一开始还有人说这简直是傻瓜在做的事情嘛，所以也有人叫我们叫做傻瓜冰棒嘛，因为你真的是把生产线放在这个几乎是产业的荒漠地点哦。砸下500万设厂，创业迈入第11年，靠多变的口味吸引游客。果肉的感觉很 Q， 而且有籽表示很新鲜。芒果口味，很香甜，很好吃。大口咬下还能吃到果肉，一根根冰棒翻转台东一度要没落的小镇，也让台湾水果站上国际舞台。东森财经新闻，徐尚、吴庸树，台东报道。